大家好呀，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这支影片，我想跟大家聊聊一件很多人可能都很好奇的事。前几天，我的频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它为什么会突然消失？又是怎么在短短32小时内回来的？这不是一支抱怨影片，而是一个实战经验的分享。我要带大家看看，当一位创作者被恶意攻击时，我们究竟在对抗什么？我把这整段过程称为2个 YouTube 的故事。故事是这样开始的，在8月1日那天下午，我的频道突然消失了。这并非偶然，在它消失之前的一段时间里，我的频道一直持续遭受着有组织的恶意检举，这些大量的不实的攻击，最终在某个时间点累积到了系统的临界值，导致它在没有任何警告和沟通的情况下，直接被判定违反社群规范，瞬间蒸发。这就是我们遇到的第一个 YouTube， 一个由 AI 演算法主导的冷冰冰的自动化系统。它的反应速度极快，但也极其僵化。在他眼里，他可能无法分辨每一次检举的真伪，但他看得到数据的异常累积。当这些恶意检举的数量累积到一个他所设定的危险阈值时，为了安全起见，他便触发了最简单粗暴的防御机制，宁可错杀，不可放过，直接把我的频道关进了小黑屋。在那一刻，我感受到前所未有的无力，因为你不是在跟一个人对话，而是在对着一堵无声的墙。被关进小黑屋后，我马上提交了申诉。然后到了8月3日凌晨，我收到了一封来自 YouTube 的信，这就是故事里的第2个 YouTube。信中明确表示，他们重新审视后确认我的频道没有违反任何社群规范，并为造成的困扰道歉。这就是第2个 YouTube， 一群真正会看内容、做判断的人类审核团队。他们的存在是为了修正 AI 所犯的错，是这个有人性的 YouTube， 在短短32小时内把我的频道从数位坟墓里拉回来。这封信让我松了一口气，这证明了一件事：清白或许会迟到，但它终究是经得起审查的。说到申诉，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就是谁声音大谁就赢。让我告诉你，如果你真的认为这只是一场可以靠疯狂投诉就能赢的游戏，那你真的把这一切想得太简单了。现实是什么？现实是，当你被巨大系统的错误吞噬时，你根本找不到一个可以让你疯狂轰炸的窗口。你面对的是一个由层层防火墙和自动回复机器人组成的巨大迷宫。你没有客服电话可以打，没有即时线上客服可以对话，你唯一能做的就是透过那个小小的制式的申诉表格，填上你有限的字数，然后按下送出，接着就是无尽的、令人窒息的等待。你不知道你的声音有没有被听见，不知道你的申诉信是不是又被另一个 AI 丢进了垃圾桶。那32小时对我来说根本不是战斗，它更像是在一个密不透风的房间里无声的呐喊。那种无助感，那种被巨大系统彻底支配的感觉，就是我说的地狱。它不是比喻，它是一种真实的感受。你能做的不是拼数量，而是让那封申诉撑到真正的人面前。这背后的几率与不确定性才是最可怕的地方。频道回来后，我询问 YouTube 团队要如何避免这种事再次发生。随后，我收到了另一封非常官方的真人来信。这一封信完美地体现了第1个 YouTube 的思维模式。信里洋洋洒洒地写了很多，我帮大家总结2个重点。第一，他说，当有内容被检举时，并不会被自动下架。第二，他说，检举你频道的人不会收到关于检举结果的邮件。这就很有趣了。信里说不会自动下架，意思是检举需要经过审核。但我的亲身经历却是，我的频道在没有经过任何有效沟通和人工审查的情况下，就因为数据累积而被系统直接关闭了。这说明了什么？这说明了官方宣称的审核流程，在面对有组织的、持续性的滥用检举机制时，实际上是被 AI 的自动化防御机制给绕过去了。
官方的理想流程和系统在面对极端情况下的实际反应之间存在着巨大的落差。不过第二点倒是意外的好消息，这代表那些发动检举的人不会知道他们的检举成功与否，这意味着他们的攻击就像往一个黑洞里丢石头，除了消耗他们自己的时间和精力，得不到任何回馈。所以经历了这一切，我想跟大家分享我的3个心得，特别是给那些还想继续玩这场游戏的人听清楚。第一， AI 会犯错，但原则不会。当你面对系统的冰冷时，不要恐慌。你要做的不是跟机器人吵架，而是坚守自己的原则，清晰有理地提出申诉。你的目标是让你的案子从 AI 的错误中被递交到能做出正确判断的真人手上。第二，每一次攻击都在为我打造更坚固的盔甲。我今天能站在这里，是因为我有这封官方的道歉信，但它的意义远不止于还我清白。在 YouTube 这样一个由数据和信任评分驱动的平台，每一次的恶意攻击被证实又被推翻，都会在系统后台留下不可磨灭的记录。这就像一个人的信用记录一样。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我的频道在系统中的可信度分数因为这次平反而得到了提升。同时，那些发动攻击的账号，他们的检举可信度正在被系统默默地调降。所以，请继续。你们每一次徒劳的攻击，每一次无差别的恶意检举，都不会让我反复死亡和重生。恰恰相反，你们正在亲手做3件事： 1. 把我频道的防御力越叠越高； 2. 把你们自己和同伙的账号送上平台的黑名单，让你们未来的检举变得越来越没有价值； 3. 为我留下更多清晰的数位证据，证明我正持续遭受有组织的网络骚扰。这些证据在未来的任何法律程序中都会是极其宝贵的资产。你们不是在消耗我，你们是在消耗你们自己的信誉和时间，同时还在帮我累积对你们不利的筹码。所以从这个角度看，我甚至应该反过来感谢你们，替我免费完成了频道的压力测试和防御升级。最后一个心得，也是最重要的，不要让恐惧战胜你。那些试图用大量检举来让你晋升的人，他们真正的目的是想在你心里种下恐惧的种子，让你自我审查，让你不敢再说话。但当你理解了这场游戏的规则，并能冷静地看着他们徒劳地消耗自己时，恐惧就消失了，剩下的只有平静和坚定。好了，今天的内容分享到这里。如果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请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出去，也让更多创作者知道，我们不是毫无防备，我们不是孤军作战。我们下支影片见。Okay.